公元944年，辽国和后晋全面开战，辽主耶律德光派多路大军南下，赵延寿率义军向南进攻贝州，韦王率义军向西进入雁门关进攻河东，自己率后军接应。赵延寿军在贝州遭遇吴栾的顽强抵抗，攻城失利，于是耶律德光自己亲率后军前来贝州接应赵延寿。耶律德光来到贝州，很快拿下贝州，接着进兵黎阳和亳州，拿下亳州后和青州的杨光远连成一片，准备沿河西进。大家好，今天咱们继续我的演绎，我是杨立辉。后晋皇帝石重贵一看辽军南下，赶紧调兵遣将抵御辽军，他派遣高兴州符彦卿屯兵七城，刘志远、杜仲威北上攻打幽州，张彦泽守黎阳，李守贞、防府玉沿河防守，自己和景阳广带兵屯澶州，居中接应。辽主耶律德光趁士气正盛，派遣一路辽军前往七城，把守在七城的高兴州符彦卿等人围在城中。高兴州连忙向石重贵求援，不料求援信息却被景阳广压了下来，七城越来越危急。等石重贵知道消息，已经是几天以后了，他大惊道：“这是郑军，怎能不救？”景阳广道：“各军都已派往别处，现在只剩下陛下您的亲兵，难道也要派出去不成？”石重贵愤然道：“朕亲自带兵前去救援，有何不可？”于是召集亲军整装出发。石重贵带着亲军快马加鞭向七城赶来，快到七城的时候，远远听到鼓角齐鸣，料定是两军正在对战，连忙加快步伐赶赴战场，没多久就抵达战场。此时的高兴州和符彦卿已经被辽军围在中间，辽军骑兵人数众多，满地都是，情况十分危急。只见乱军之中有一白袍小将骑着白马附在高兴州身旁，左突右冲，东挡西杀，终于带着高兴州突出重围，辽军不断在后追赶，这个小将张弓连射，连发连中，辽军不敢逼近。石重贵看此情形，连忙挥兵杀入，高兴州见援军到来，也带兵掉头回杀，救出了围在中间的符彦卿。辽军见晋军援军已到，连忙鸣金收兵。石重贵来到城中犒劳众将士，高兴州等人说道：“臣等早已告急，但一直等不到援军，幸好陛下亲自带兵援救，才得以重生。”石重贵不禁失声道：“这都是因为景延广耽误了，景延广瞒了数日才报于朕，所以朕才来迟了。”高兴州凄然道：“景延广和臣有何仇怨？为何不肯派兵急救啊？”说到这，众将士哭泣不已，石重贵好言安抚，众将士才收起眼泪。之后石重贵询问白袍小将是谁，高兴州答道：“是臣的小儿高怀德。”石重贵立马召见高怀德，赏赐了骏马良弓，之后带兵回到澶州。刚到澶州又接到捷报，原来李守贞带兵赶到马家口的时候，发现辽兵正在修建堡垒，步兵修成，骑兵护卫。李守贞一看这是好机会，就立马带兵冲杀过去，步兵来不及准备，骑兵数量又不够，被晋军这么一冲杀，顿时大乱，辽国骑兵连忙逃走，晋军拿下堡垒，斩杀辽兵数千人，其余辽兵连忙渡河，又淹死了数千人。黄河对岸的辽兵看到东岸失利，也只好向后退去。李守贞生擒辽将七八十人，辽兵500余人，之后一起押解到澶州，被石重贵悉数斩杀。咱们再看看其他各地的情况。西边定难军节度使李义隐上表说自己带兵40000，从临州渡过黄河，进入辽国境内，以牵制辽军。石重贵大喜，授李义隐为西南面招讨使。东边石重贵派遣石云带兵屯运州，防御杨光远。北面刘志远自从带兵击退辽国韦王大军后，就不肯再多出力御敌。石重贵命刘志远带兵前往郑州，会同杜仲威一起攻击辽军，但刘志远不愿前行，只是牵延行军，不肯离开河东。耶律德光这边，他听闻各路失利，已经萌生退意，但又不甘心就这样回去，于是心生一计。他声称自己向北退去，实则在路上设置埋伏，专等晋军。
夜督留守张崇恩得知辽兵北退，上表请求追击，但恰逢连绵大雨不能行军，才放弃了追击的想法。辽军伏兵在半路上埋伏了半个月，也不见晋军追来，还把自己弄得筋疲力尽。以李德光见计策失算，叹息不已。这时候赵延寿前来献计，说道：晋军畏惧我军气盛，不敢前来，不如咱们现在直接进兵澶州，四面合围，然后便可长驱而入，直捣中原了。以李德光一听有道理，立马调兵十万前来，亲自率军攻打澶州。辽兵来到澶州，在城北列阵，此时的澶州城已经做好了准备，还把高兴州等人调到澶州。辽军和晋军对峙在城北，高兴州一马当先，和辽军在城北对仗起来，从早打到晚，不分胜负。以李德光亲率精兵前来接应，石忠贵也带兵出城压阵。以李德光见晋军气势不弱，和左右说：杨光远不是说晋国正在遭遇饥荒吗？为何还如此强盛？他把所带精兵分成两队，左右夹击晋军。晋军这边岿然不动，等到辽兵靠近，突然听到一声梆响，晋军阵中万弩齐射，飞箭遮天蔽日射向辽兵。辽兵前队中箭无数，只得退回。以柳德光又派人从东面攻城，晋军也是应对得当，双方在东面也是苦战不已，不分胜负。以柳德光知道这次肯定是无法得胜，就带兵后退，在三十里外扎营。没多久，以柳德光又带领全军向北退去。晋军探报得知辽军北去，景延广担心以柳德光暗中有诈，只是固守城池，不敢追击。以柳德光见晋军没有追来，就兵分两路，一路走德州、沧州，一路走深州、冀州，安然退去。所过之处，烧光、抢光，留赵延寿守备州。辽军第一次南下攻打晋国，算是以失败告终。石忠贵这边，他见辽兵已退，留下高兴州、王州等人留守澶州，自己带着亲军回到汴梁。尚维汉上奏弹劾景延广不就其城，专权行事。于是石忠贵把景延广贬为西京留守，景延广郁郁寡欢，每日借酒消愁，自娱自乐。晋国虽然赶走了辽兵，但国内形势依旧严峻，天灾不断，百姓度日如年。但晋国朝廷却不体恤民情，各军各州横征暴敛，百姓叫天天不应，叫地地不灵，只得卖妻育子，倾家荡产。石忠贵觉得自己击败辽国功劳甚大，下诏改元开运，连日庆贺，哪里体谅民间疾苦。夜督留守张崇恩上表说，赵延寿虽然据守贝州，但部众早就想回国，正好是进攻的好机会。石忠贵就让张崇恩带兵前往攻打贝州。哪知道张崇恩到了贝州城下，发现赵延寿已经弃城而逃，城中烟雾弥漫，大火不息。张崇恩连忙入城救火，然后查点府库，发现府库已空，百姓也被抢掠干净，只剩下一座空城了。这还不算，没多久，华州黄河决口，汴州、潮州、蒲州、运州等地被水淹没。朝廷这次还是不肯出钱，就下令各州召集百姓前往封堵决口，好不容易才把决口堵住。石忠贵又认为这是自己的功劳，想刻碑纪念。中书舍人杨昭进谏道：刻碑立功不如降诏哀痛，歌功颂德不如班文罪己。石忠贵听了此话，才将刻碑之事暂放。有人上奏弹劾宰相冯道只会听命办事，毫无主张，于时无益，于是贬冯道为匡国军节度使，任用尚维汉为中书令兼枢密使。尚维汉终于再掌中书，他尽心施政，国内稍有转机。尚维汉最恨杨光远，此时的杨光远已经失去了辽军策应，尚维汉决心拿下杨光远。那杨光远会束以待毙吗？咱们下一讲继续分解。都看到这儿了，原创之心不容易，请大家点赞三连加关注，你动的手指就是对我的极大鼓励，谢谢大家，我是杨立辉。